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吗？其实墨菲斯原来是恐怖医院的老教授，擅长制作各种已经失传的古药。就这样，墨菲斯的名气越来越大，直到一天被哀伤女王听到了。哀伤女王一直想要找一个能制作青春永驻药水的人，知道墨菲斯有这个能力以后，哀伤女王就来到了恐怖医院，想要抓走墨菲斯，专门为他研制青春永驻的药水，这样他就能一直统治躲猫猫的世界了。墨菲斯听到这个消息以后，经过冥思苦想，终于想出一个阻止哀伤女王的办法，那就是离开恐怖医院。可是恐怖医院已经被哀伤女王和她的玩偶熊占领了，现在墨菲斯只能开启上古传送阵来离开医院了。可是想要开启传送阵，就需要找到散落在医院里的6颗宝石。可是找宝石的路上也不是绝对安全的，因为哀伤女王来到医院以后，听说墨菲斯不想为她制作药水，于是很生气，正在医院里寻找墨菲斯，要把墨菲斯抓起来。所以墨菲斯只能加快寻找宝石的脚步。唯一值得庆幸的就是，医院里的人都不认可哀伤女王的暴力统治，所以大家都在一起找宝石，想要一起打开上古传送阵。由于1楼已经被玩具熊占领了，所以墨菲斯只能隐身过来拿最后的这颗宝石。可是没想到，最后还是被得知消息赶来的哀伤女王发现了。哀伤女王对于墨菲斯想要逃离她的行为很是生气，于是想要好好教训墨菲斯，并且还把小熊叫过来一起教训墨菲斯。现在请小伙伴们赶紧帮墨菲斯点点小红心，帮他积攒爱心能量，用来逃离恐怖医院吧。墨菲斯真的成功躲进了柜子里，看来小伙伴们的爱心能量，墨菲斯已经收到了呢。就连哀伤女王和玩具熊都被小伙伴们吓跑了。现在墨菲斯终于要开启上古传送阵了。不过，你们知道墨菲斯要被传送到哪里了吗？墨菲斯究竟会被传送到哪里？他又能不能制作出青春永驻药水呢？想知道的小伙伴们，记得关注我哦，我们下期继续。